好，再来看这是一个有趣的镜头，画面中所拍摄的是一位这个北京的老爸呢，跟这个小朋友一起睡着。不过老爸的打呼声太大了，这一边的小 baby 呢吓醒了好几次，他六神无主，但是爸爸们却浑然不觉。跟着老爸躺在床上睡得正香甜，没想到。 像打雷一样的呼声，把在一旁的小宝宝给吓得弹了起来，六神无主，还以为天塌了下来嘞。不过小孩嘛，不到2秒，头一躺又睡着了。但是老爸又……一般人都是怕吵醒宝宝，保持极度安静，但是这老爸可是睡得不省人事。不过，另外这个老爸可就没这么好运了，小宝贝哭闹不休，老爸只好窝进婴儿床哄女儿睡觉。好不容易睡着了，老爸企图起身离开，没想到女儿更聪明，东蹭蹭西蹭蹭，把老爸给圈了起来。 尝试，老爸最后一不做二不休，把睡着的小女孩抱起来，试着让她自己睡。果然，真新闻综合报道。